长江水下89米处，世界最大直径的高铁盾构机正在这里加速掘进。站在这个盾构机的内部，可以看到它足足有5层楼的高度。这个大块头将要打通一条14公里长的江底隧道，让高铁顺利穿越长江。约2000公里长的沿江高铁总投资超5000亿元，将带动上下游行业增加值增长近1.5万亿元。这条高铁将串联从上海到成都的3大城市群，链接起全国超1/4的国家级先进制造业集群，连通近40%的全国重点实验室。沿线20多座小城也将首次接入时速350公里时代。15五末，我国将基本建成8纵8横高速铁路主通道，国家综合立体交通网主骨架建成率将从现在的90%提升到95%以上，区域协调发展的无限潜能正被全面激发。